在我们日常饲养狗狗的过程中啊，难免会遇到蚊虫比较多的一个季节。那在这些期间呢，不可避免的狗狗可能会被蚊虫叮咬。那狗狗在被蚊虫叮咬过之后呢，不可避免的会产生一些过敏反应。那主要会出现一些起包啊，或者比较瘙痒的一个反应，这些都是正常的反应。那我们遇到这种情况该如何去应对呢？首先，我们建议的是给狗狗剃毛啊。大部分的狗狗啊，一般是不太容易被蚊虫叮咬到的。一旦被蚊虫叮咬到啊，大部分情况可能都是因为剃毛引起的，因为毛发不光是可以保温，同时也可以一定程度上降低它被蚊虫或者其他的寄生虫叮咬的一个可能性。所以说，如果我们要想防止这个情况的发生，那就尽量减少给狗狗剃毛的一个风险。那剩下的部分呢，比如说眼眶，比如说鼻头，甚至说口周，都有可能会被蚊虫叮咬到。那在此期间呢，我们需要做好一定的防蚊虫的一个措施，比如说点一些蚊香，或者用一些驱蚊或者驱虫的喷雾，都是可以在一定程度上防止这种情况的出现的。